之前要是想用上 WISE 是有些难度的，但最近我重新走了一遍 WISE 注册激活的过程，发现挺简单的，大概十几分钟就完成了。那现在 WISE 的注册，它的过程是比较清晰的，没有太多问题了。WISE 的激活，随着各种新产品的出现，方法也变得很丰富了。可以说，现在是人人都可以用上 WISE 的时候。这期视频呢，我就给大家来介绍一下 WISE 从注册到激活的完整过程。那首先还是先介绍一下 WISE 是什么，以及它有什么用，谈一谈我自己的理解。WISE 实际上是一个电子钱包，它有着类似于银行的功能。它的核心功能就是帮你在全球各地开户，这个账户呢能进行收款、进行汇款、持有不同的货币并进行兑换。那 WISE 呢，它拥有着比传统银行更好的效率以及更低的成本。除此之外，WISE 还有一个亮点就是 WISE 卡。WISE 卡呢，可以线上进行消费，线下进行支付以及提款。它拥有着广泛的使用场景以及比较低的费率。但需要注意的是，并不是所有的地区都能够申请 WISE 卡的，比如大陆就申请不了。你得是在屏幕上这些 WISE 支持的国家，你得拥有这儿的真实的地址证明，才能够申请 WISE 的虚拟卡和实体卡。如果没有的话，就不要强求了，因为 WISE 的风控呢是很严格的，咱们就安心的使用 WISE 的账户以及其他的功能。好，那我们首先来看该怎么注册 WISE。WISE 的邀请链接我会放在视频的说明里，这个邀请链接是 WISE 官方提供的，拥有比普通的好友邀请更高的免费额度，能够送大家首笔汇款2000英镑的免额。点击进入之后呢，我们点击开设账户。用你的邮箱进行注册，哪里的邮箱都可以啊。点击下一页，然后查看你的邮件，在里面进行确认。点击继续。账户类型呢，选择个人账户，然后选择你主要的居住国家或者地区，可能会需要提供地址证明，所以你一定要选择一个你能够提供真实地址证明的国家或者地区，比如说是中国大陆是没有问题的。点击继续。然后 WISE 会提示你，如果你选择了中国大陆，你能够进行跨境汇款，能够持有以及兑换货币以及收款，但是你不能进行 WISE 卡的申请，也不能进行投资。然后我们点击继续，然后用你的手机号进行验证，大陆的手机号是没有问题的。点击提交，然后创建你的密码，然后呢，输你个人的信息。这里呢需要注意的是啊，你输入的姓名用英文和中文都可以，但最终 WISE 会以英文来显示你的名字，所以这里就直接输你的英文就好了。比如我是杨拉图，那我的姓就是杨，名字就是拉图，然后输入你的生日、电话号码，点击继续，然后要输入你的真实的地址，这个地址呢要跟你的地址证明里的一样，因为 WISE 有可能之后会让你提供证明。这里呢是可以用英文，也可以用中文来填写的。填写好之后呢，点击确认。这里我们选择随便看看，然后 WISE 的操作页面就显示出来了，说明我们的注册已经完成了。那接下来的操作呢，就需要使用 WISE 的 App 进行了。我们在应用商店来搜索 WISE 进行下载，大陆的应用商店也是能够搜索得到的。然后我们登录进 WISE 的 APP。我们需要进行身份验证以及入金激活。那怎么进行身份验证呢？很简单，我们点击加号来创建任意一个余额，比如说我们来添加一个港币的余额，点击继续，然后港币的余额就添加好了。之后只需要根据 WISE 的提示就能够进行相关的验证。那我们点击进这个余额里面，比如说我们要给它充值100港币，输入100，然后点击继续。然后呢，WISE 就会问你说，要先确认您的国籍，我们就选择我们的国籍，点击继续，然后选择 WISE 的使用目的，这里根据你的实际情况选择即可，比如说是购买境外的商品或者服务。然后呢，就需要验证你的身份了。如果你选择的是中国大陆的话，这里会提示你说不接受身份证作为证明文件，必须得使用你的护照，然后根据提示来实拍你的护照。再进行自拍，就完成了这个验证。然后 WISE 会问你计划每年使用 WISE 汇款的金额为多少，也是根据实际的情况来选择。然后就进入了付款的页面了，说明你的身份验证就已经完成了。接下来就需要存入至少170块人民币或者等值的货币进行入金激活。那我们来看怎么进行入金激活。那现在至少有三种方法可以进行激活。
第一种就是用香港银行进行入金激活，那这个功能呢是刚推出没多久，非常的好用啊，因为现在有香港银行的人是很多的。我们来看怎么进行操作。那还是同样的步骤啊，先是创建港币的余额，然后进入付款的这个页面，它会有两种付款的方式。那如果你选择的是 FPS 呢，它会弹出来说啊，这种方式现在用不了，你只能选择手动银行转账，它就会显示出 WISE 它的收款信息，然后你用你的香港银行任意一个银行都可以啊，进行汇款就能够完成入金的激活。但这里值得说一句的是，我用大陆的身份注册之后，我发现即使 WISE 激活之后还是用不了 FPS。不知道你有没有遇到同样的问题，那没知道的话可以评论区来交流一下到底是为什么。那总之呢，我们香港银行是通过这种方式来进行激活，那具体的一些操作呢，你也可以看我这期视频讲的会更细一些。第二种激活 WISE 的方法呢，就是使用数字银行来进行激活。那我们常用的数字银行呢，有 OCBC、 iFast、 NR6。 那这几家银行呢， iFast 它是用于激活英镑账户的， OCBC 呢是用于激活新币账户的， NR6 呢是用于激活欧元账户的。那从开户的难度来看啊，最简单能开户的是 iFast， 基本上不存在你开户审核还过不去的情况，然后是 OCBC 也比较容易开成， NR6 呢开户是难度比较高的。那从实用性的角度来看呢， OCBC 它的银行功能是最全面的，也是用的人最多的。那接下来我就以 OCBC 为例来演示一下激活的过程。那首先我们就需要创建一个新币的余额，然后输入我们充值的金额，比如说是30新币，然后呢就可以选择付款的方式，我们就选择第一个 PayNow。 选择之后呢， WISE 的 PayNow 的信息就显示出来了，有它的二维码，有它的 UEN， 也有它的参考的编码，然后我们在 OCBC 里进行扫码支付即可，非常的快啊。那具体的操作呢，大家可以看我之前做的这些视频，我都会放在视频的说明里。那第三种激活 WISE 的方法就是使用虚拟信用卡。那现在能够激活成功的有 PokePay 的实体卡以及飞扬卡，还有哪些能成功的话，大家可以评论区来补充一下。那 PokePay 呢，它的实体卡是既能够进行激活也能够日常的入金，还能够绑定阿里 Pay HK 进行低损的消费，是挺好用的啊。那飞扬卡的话，它是有一些卡段是能够激活 WISE， 所以在激活之前呢，你需要先跟它的客服来沟通确认一下哪些卡段可行，再进行操作。这两个卡我之前都出过教程，你可以查看一下。那这里呢，我就以 PokePay 为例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操作的过程。那首先我们也是来创建一个余额，我们创建新币、英镑、欧元这些余额都是可以的啊。这里呢我就以英镑为例，那创建好英镑之后，我们需要来直接给它来充30英镑，然后呢它就会显示怎么进行付款，我们选择借记卡，然后我们打开我们 PokePay 的页面，找到实体卡，把实体卡的相关信息给找到，然后一一填写进 WISE 里，你的卡号、你的到期日、你的安全码，然后点击支付，要求进行短信的验证，填写好之后充值就完成了，非常的方便。那关于 PokePay 该怎么使用、怎么充值，你可以看我之前做的这期教程。总之当你完成30英镑的充值之后呢，你的账户信息就能够正常的显示出来了，说明你就已经激活 WISE 成功了。那需要注意的是，我一开始不知道最低充值的门槛，我第一笔充的是10英镑，那充值之后呢就没有任何账户的信息显示，说明激活就没有成功。那后来我又再充了一笔20英镑的，那账户信息就显示出来了，说明激活成功了。看来啊，那充值英镑它的门槛是30英镑，只是它没有显示出来。那大家有其他的信息呢也可以补充一下。那当你第一笔充值的时候啊，它会告诉你说你的这笔充值是被暂停了，因为需要你来提供更多的信息。那我们就根据它的提示进行操作就可以了，我们点击完成验证，然后呢它告诉你说需要在网页版的 WISE 上解决此问题，那我们就使用浏览器，用你的 PC、 用手机都可以来打开这个链接。那接下来我们看怎么进行验证信息的补充啊。在操作页面这里，我们能看到现在暂停的任务，我们就点击检查，然后选择我们这个被暂停的余额，点击进去之后呢，它让你来提供更多的信息，我们就点击 Fix Your Transfer。 这里呢就需要选择你的收入来源，那我们就根据实际情况选择就可以了，比如说是工资，点击继续，然后呢需要选择每年有多少钱是来自于工资的收入，选择好之后继续，
那现在补充信息就完成了，点击前往我的账户。但这个时候大家要注意看一眼，可能还让你再次进行一些信息的确认，如果出现了这个的话，我们就继续点击 Confirm your details。这里呢会让你确认你是否是一些政治的公众人物或者一些受制裁的对象，我们选择 No。 然后这里呢让你填写职业的信息以及 LinkedIn 的主页啊。那它既然是英语问你的话，那咱们就用英语来给它回答，以方便来进行审核啊。我们就如实的填写自己的职业，那如果你没有 LinkedIn 的主页呢，就写 I don't have， 这个都没有关系，然后点击 Continue。 这里呢也是一样，说你是不是某个公众人物，我们点击 No，然后信息确认就完成了，其实挺简单的啊。然后我们点击知道了，然后你的付款进展呢就会显示说我们正在进行检查，但你一看这里好像要过好几天才能够把这些内容检查完成，其实没有那么慢啊。你看我进行检查的时候呢，也就过了大概半小时就完成了，这笔充值呢就到账了。那现在 WISE 就完成激活了，你可以使用它的各种功能了，里面有一些是宝藏的功能啊，比如说 WISE 的存钱罐可以让各种货币进行活期的理财，相当于余额宝嘛，给的收益还不错，你可以自己进行探索。总之呢，祝你注册激活 WISE 成功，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留言交流。